他问我说为什么要急煞，然后再来是说还有说为什么我要骑这种不是比较不适合在一般道路行驶的车辆，政府有规定说不能骑这种车在路上吗？同人依规定站立在明显处所机车停车格前啊，没有遮蔽物，而且穿着反光背心，开启指挥棒将他拦停，其实是没什么路灯的，然后警察又躲在树后面，其实当下视野真的不佳，本来在柏油路上他的那个抓地力本来就没有很好。